小心小心哦。Hello， 我是韭菜 ，It's 韭菜 Bus Channel。等一下，这里是台南的安平啊，我等一下要去搭那个他们的游湖艇哦，还是因为它只有6日才有，就是它可以游那个安平港。那我现在是在渔人码头，晚上这边还蛮漂亮的，而且这边吃的也蛮多的。然后完了之后就还可以吃个饭。那边有一个金鱼啊，很多网美都会在那边拍照。晚上特别漂亮，如果白天来拍就是一个就是金鱼的形状。看得到吗？我在那里，看得到，在那里。就一个金鱼的形状，那晚上它就会点灯，点灯的话看起来就会超漂亮。很多之前我看很多 IG 的一些网美都会来这边拍晚上的照片。那我们等下要去坐那个算游港的，算游艇，我不知道，因为它这边有分2种。一种就是那种游艇，那一种的会比较船会比较小一点，还有另外一种就是就是会开到安平外面的，就是那个港口外面那一种的比较大一点。中国城航线就只有一个中国城航线的。半票。我们这样子2位就是1人200，200。那小朋友3岁以下不加位不用钱。哦，所以我们就现在就是1人200。好，那2张。它是几点？6点。啊，来回这样时间多久？50分钟。啊，上面不能吃东西哦。可以吃东西啊。哦啊，我是说它上面有额外卖东西，没有嘛？好。应该等下是坐这一台乘船处，而且都没有。那你的票？你有看到他？吓我一跳，我想奇怪，那个陈刚刚就拿1张给我。3次1800。出发喽！
我们现场的大朋友、小朋友、帅哥美女们一起来搭乘我们利益国际安平渔港游运河。先跟大家介绍一下，现在我们坐这一艘船，它的名字叫做运河1号，叫运河1号。那么所行驶的航线呢，是我们的中国城的这个航线。那在我们航班正式出发这个时候呢，有几个注意事项，麻烦大家稍微留意一下。那只银色的苹果，所以请把你的手机专用。好，接着第三件事情，那么这个晚上的航班要欣赏什么样子的夜景呢？来看一下正前方。没错，来前面的这一座桥，就是我们今天经过的第一座桥，也会是最后一座桥，它叫做安义桥。我们这座桥的一个分界点，里面就是台南运河的，这边是安平渔港。来，跟我们上面的好朋友挥挥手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运河两边的灯光。这个灯光呢是从去年10月才开始正式启用的运河新灯光。台南市政府的会怎么办？那么金色流域呢总共分成3段，我们以桥为单位分成3段。这里是第1段，过了前面第2座桥之后，那边是第2段，再往前过下一座桥，那边是第3段。3段的感觉呢，拍照起来都非常的不一样。好，那跟大家说明一下，那么晚上的船班呢，我们以欣赏夜景为主。这个是这边这个航线最低的桥了，最低的桥要爬下来，很低吗？我不知道哎，要这么低哦。好了，我们要过桥。你看很远没有？船长刚把头低下，就知道有多近了。哦，到了，很低哦，真的好近哎！哦，超近的，很近哎，好震撼哦。OK， 好了，可以坐好了。好，恭喜大家！好消息要换下下，告诉你们，我们先听哪一个？有这么近哦？真的好消息来了，好消息就是我们平安的过来了。
拜拜拜拜。还不错玩，这个可以推荐一下台南安平有港的。这边好像越玩越多人，越玩越多。它这边旁边还有一些表演，我等下要去吃饭，然后带我弟去吃饭。晚上这边有一些人表演。晚上还是很多人在做。好了，等下真的要去吃饭了，那已经时间有点太晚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帮我按个赞，然后分享。如果想要收到更多即时通知的话，旁边有一个小铃铛，按一下，这样就要收到更多即时通知喽。拜拜。